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橙子乐园。今天我们要给大家带来精灵宝可梦的扭蛋玩具，要来投入2个硬币，抽到了一个白色的。接下来让我们来抽第二种扭蛋，这里面有4种精灵宝贝，这次要投入3枚硬币。是一个紫色的扭蛋，然后让我们来抽第三种扭蛋，这里面有5种精灵宝贝呢。这次要投入2枚硬币，出来了一个白色的。让我们来看一下，第一个扭蛋抽到的是哪一只皮卡丘呢？是一只笑脸的皮卡丘，它笑得好开心啊，好像在抱着什么一样。皮卡丘，哈哈，好可爱啊。那你们喜欢皮卡丘吗？这是扭蛋里面皮卡丘的种类，有做平衡姿势的，然后还有睡觉的。这是背圆的皮卡丘，还有在放松的。最后这一只是我们抽到的在玩耍中的皮卡丘。皮卡丘，皮皮卡丘，皮卡皮卡丘，皮卡。接下来让我们来看一下第二个扭蛋里面会抽到什么精灵宝贝呢？这好像是一只飞行系的精灵宝贝，它有2只大大的翅膀，它的名字叫露基亚，还有一个蓝色的绳子可以挂在书包上。那你们知道这是什么精灵宝贝吗？它飞到了皮卡丘的头上。这里面的精灵宝贝一共有5个种类，有这只皮丘，然后是塞拉奥拉，还有这只皮卡丘，还有非常萌的伊布，和最后我们抽到的露基亚。最后让我们来看一下第三个扭蛋会是什么呢？这会是什么精灵宝贝呢？哇哦，原来是伊布，它有2只大大的耳朵，看起来好萌啊。这里还有一个草丛的零部件，从草丛里发现了伊布精灵。那以上就是给大家带来的精灵宝可梦的扭蛋玩具，你们最喜欢它们的哪一个呢？记得给我留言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